我现在颠簸程式，那这个是因为过热造成的白化现象。用很简单，红木颜色加上4个零的方式哦，来这样子，飘。顺流入手来，好，那把它擦掉。那擦掉的时候有点慢，通过石头方面去中和它的油性，是要恢复荧光的感觉。但是用量的话自己去定期斟酌就可以了。没有，没有进声音，来拉近。好，谢谢。